安装该产品所需的工具有卷尺、螺丝刀、铅笔、钢直尺、手电钻。我们先认识拉篮的各大零件，然后再开始拉篮的安装。首先区分拉篮的前后，拉篮底层有2个螺丝洞的为前面，反之为后面。4条支架也有前后之分，前支架的螺丝洞功能分别是快装孔、左右调节孔、上下调节孔。后支架的底部是有孔的，区分好后，对准相应位置逐一上螺丝固定。其实拉篮的中层和上层是可以不分前后的，但2层要保持一致。之后进行入柜的安装。根据定位图纸来确定导轨的安装位置，将图纸右对齐柜板，然后用铅笔定出螺丝的安装位置。把导轨对应刚才的定位放进去，然后逐一上螺丝固定。上完螺丝，将导轨拉出来，把拉篮对应放上去，装好螺丝。最后是门板的安装，根据门板定位图纸进行螺丝的定位，对应之前的定位给面板装上螺丝固定。至此安装完毕，好好享受您的劳动成果吧。20年坚守，20年沉淀，开合间随心随欲，随饮随行。米熊就这么简单，就这么不简单。一个开合间的幸福，我们用了近20年的时间。接下来交给你。